亲爱的朋友，我们又回来了。今天听了好多的社会运动的歌曲哈。那刚才听到的是劳动节歌，对，那么被采用在这个渭水春风这一出音乐剧里头，然后呢他也加上了蒋渭水的名言哈，同胞须团结，团结真有力，也加进去了，放在这一首歌曲里头。对，那请信章再来跟我们多谈一谈关于劳动节歌还有那个渭水先生的精神。哦，好，他这个劳动节歌，我们那个动很有趣，那动是要加一个人字旁，所以以后你看到那个字的话你就知道啊，这是日据时期人在劳动。对对对，人在劳动，这日据时期它其实是比较有它的意思哈。那劳动节歌它当时被创作之后就变成每次只要到了有劳动节的活动他们都会去唱，或是工友总联盟，对，或是什么公运，对，包括那些工会他们在办活动都唱这个歌，就人手一张歌词，那很快的就会了。其实这就是在宣传他的政治理念，所以我们刚听到的歌词，我们可以看到劳动节歌他蛮有他写的又是另外一种格局，那当然又把台湾放在世界的脉络里面来看，我们来看一下歌词，他说美哉自由世界明星，拼我热血为他牺牲，要把非理性制度一切尽除消除，然后汲取五月一日良辰。第二段是旌旗飞扬走上光明路，各尽所能，各取所需，不分贫贱贵富，责任一一互助，愿大家努力一起猛进。是这样的歌词。他这个那时候演唱是用台语来演唱，对，可是他的文字，真的都非常的文雅。是啊，这是他的诗歌的蒋渭水的惯性。那这里我请教信章一下，那个台湾工友总联盟人数好像非常的庞大，对，它里头包括泥水工、木工，什么都有。对对对对。然后呢，他们好像是这个台湾民众党里头最大的一个团体。对对对，嘿，对，李鸿说的没错。其实台湾工友总联盟呢，它旗下，最多时候辖了48个单位，就各地的工会有48个。那这48个工会呢，它最多的人数的时候达到10,000多人。那10,000多人是很可怕的一个数字，而且这10,000多人是属于激进分子，他又会去登记，而且活动的时候动员的来的。当时呢被称为台湾的四大这个反殖民组织。那刚刚李荣也说到，就是说这个其实为什么他们会有这样的力量，很大原因是来自于台湾民众党。那台湾民众党呢，他就也出现路线之争，就说到底要不要继续支持这些左派的或者是说公运的这些组织。那所以后来台湾民众党在1931年又被分裂了一次，那有一些人就去办了这个台湾自治联盟，自治联盟，对，就是像杨兆佳，比较地主阶级，他后面人的，但是本来就是这样，一个团体就是分裂再分裂，你可以当作是各种路线的发生。其实这是正常，这是正常，本来就会这样。可是你也会听到，我们刚刚的歌曲蛮有趣的，就是说我明明是只有两段而已，为什么唱起来还有很多同胞须团结，对不对？这样东西，那个同胞须团结，其实他真正的唱念法应该是同胞须团结。团结真有力，不是无赖哦，无赖是我们现在的口语。他们当时是很文雅，就有力那个力哦。我本来就怀疑这个事，后来我在叶荣中的那个作品里面，我发现他也把它写出来。他说那个有力两个字要念谐韵，所以他不是念无赖，他要念有力这样子。你这还有凭有据，对对对，这是真的考证过的。对，是叶荣中也这么说。你再念一次，就同胞须团结，团结真有力。好，它是有押韵的，它那个是入声字，因为 get 团 get 的 get 是入声字，那 you lick 的 lick 也是入声字，所以当时他们为什么会跑出这个，我们在歌词里面会听到这个东西，因为我们听的是渭水春风的版本，他把同胞须团结拿进来，所以你后半段你就听到哎呀好有精神的那个歌，你可以自己再重播再听听看。那为什么会跑出这个，就是因为渭水春风的版本，那为什么有同胞须团结，团结真有力，这确实是蒋渭水讲的吗？对，他在1927年的时候我们说过了，因为文化协会被分裂，那其实分裂里面有总督的黑手可以看到。那分裂的过程呢当然是比较野蛮的嘛，就经过了一个动员的表决。那表决之后，在表决的前一天，蒋渭水就写了一篇文章，那篇文章在1月2号的时候发表，就1月3号就分裂了。他写什么？他就说
台湾人呢、哦、其实没有分裂的本钱、嗯、我们应该要把大家的反殖民力量集合在一起，这样对总督府的刺痛才会深、嗯、所以他倡导要同胞须团结，团结真有力。现在政治人物很喜欢讲这句话，嗯，好、啊，当时要讲这句话的人其实都是感觉到说有分裂的可能、哦、会对力量会做一种分散、嗯嗯、我们其实现在的人知道这两句是蒋渭水讲的，好像还是因为那个马英九常常在说，甚至于我觉得这两句话我现在听你说才知道，就是说在文化协会因为路线之争而分裂的时候蒋渭水喊出来的。是，那很好笑的就是说，我这里讲的可能有点庸俗，就是说马英九在国民党本身里头因为利益分配不均而 有所争执的时候，他就会跑出来讲同伴要团结，团结真有力这样。所以啊 你看、哦、这句话是很好用啦，喊团结，喊团结你要看团结的目的是什么。在蒋渭水年代他团结是因为路线，我们一开始就说他真的有路线的问题、嗯、到底我要走极左的路线还是我要结合一些地主、嗯、还有我觉得他讲这个话的时候有一点觉得恨铁不成钢那种，对、啊、那种期许在里头啊、嗯、可是很讽刺的是他那个发表的文章1月2号发表，1月3号就分裂了、嗯啊、所以这个还是大事难为、啊嗯、我有的时候觉得分裂未必是坏事、欸、你是力量的分散呢还是别的力量 的延伸的延伸兴起。所以事实上你这没有错，他在譬如说极左派走出去之后，文协当时变成极左派的团体，然后那个共产党不用讲、嗯、1928年台湾就有共产党了、嗯、所以很好笑，当时台湾共产党最重要的一个 理念主张是什么给你猜？嗯，你说有没有人可以猜得到？我告诉你，他们终极的目标是台湾独立。那当时的台湾的共产党有所谓上大派跟东京派，上大派就是上海大学，就是中国国民党啊，不是中国共产党他们指挥的这个力量、嗯、所以我觉得很好笑的是在1920年代台湾史上首先讲出这个民独立的这个政治理念的、嗯、不是台湾民主国那种，是真的讲出独立理念的呢是共产党、嗯、可是呢现在最反对台湾独立的也是共产党。应该说起来是我套用一位我很尊敬的历史学家他的话，他说20年代崇尚共产主义的是一种理想，对，是抱着一种理想，对，而到21世纪还崇尚共产主义的那是无知愚蠢。因为共产主义已经落入一种集权跟独裁的一个他的一个、令箭就对了啦。呵呵呵，他拿着这一点就是说共产、啊、其实呢就是 供给他，对，所以在21世纪还主张共产的人其实是愚蠢。你同意这种讲法吗？有，我蛮同意的。在社会学里面有一句说法、哦嗯、他说你在30岁以前呢，如果你不相信社会主义、嗯哦、其实共产主义社会主义的分支、哦嗯、30岁以前你不相信社会主义的话，你这个人没热血没思想、嗯、但30岁以后如果你还相信共产主义的话，你这个人是没大脑。哎、欸，类似、欸、对，其实就是这样的话，因为共产主义目前在全世界的实施来讲，它的实验是失败的、嗯、那像马克思他自己在1948年他提到说资本主义的巨兽最后呢会被自己所吞噬、嗯、可是150年又过去了没有吞噬、嗯、我们现在看到华尔街的活动，你看到它吞噬不了它，对，所以这是對、嗯啊、共产主义会怎么样我不知道啦、嗯、我说的是历史。就像1949年蒋介石说中华民国亡国了，哎，现在为什么又有人在说中华民国呢？万岁啊！反正时代啦，时空，我觉得我说历史的再现、哦、它其实牵涉到的是权力的运作、嗯、我需要什么样的历史我就去再现怎么样的历史，所以历史永远被我们所使用、嗯、所以你会看到你现在台面上的每个人他对他的历史人物的使用都有他的目的、对对，我们就去看他的目的是什么就可以看得到了、嗯嗯，你这么说的话我也又释怀了、哦、有很多事情有时候会想不开。好，所以我们刚刚看到那个同胞须团结它、哦、被融合到那个歌曲里面去了、嗯、那其实它就在谈说劳工运动要团结，它其实是有这个概念在的。好，那可是这样的歌曲、哦、我们可能我今天还有带来一首歌、哦、这首歌比较有趣、嗯、就是我们谈到20年代的这些政治社会运动歌曲，这些文化宣言后来竟然成为30年代就是我们现在说台语流行歌的先生、嗯嗯、他先生、哦、声音的声、嗯、他居然成为他当时的最早的一个发想。所以里面有一首歌非常容易证明、哦嗯、这首歌叫《咱台湾》。
烂袋碗写的人呢是台湾的社会运动家、啊、就是蔡培火、嗯、当时在因为蔡培火他 也有很大的贡献、啊、被称为南蔡北蒋，南边台南就是蔡培火、嗯、北边、哦、是不是用浊水溪来分我不知道啦、哦、以北呢就是蒋渭水，所以叫南蔡北蒋，所以蒋渭水写了这些歌、嗯、蔡培火也不甘示弱，他也要写一些歌、嗯、其实蔡培火在一九各领风骚，对对，他在1829年就写了白话字歌了、哦嗯、那事实上他在1929年还写了一首歌叫做烂袋碗、嗯、这首歌其实很有趣很有意思，他写出来之后没有被唱、嗯、一直到1934年台语流行歌呢被大量的发行了以后、嗯、因为我们知道那个以前所说的1931年啊1932年的桃花泣血记其实不是第一首、嗯、真正第一首台语流行歌其实是1929年的乌猫行进曲、哦嗯、那在偶喵啊、对就叫偶喵行进曲、嗯、啊可是这首歌因为没有风行哦，所以到了1932年桃花泣血记大流行之后32、33、34哦那真是黄金期、嗯、蓬勃发展，所以蔡培火看到了这一块市场，他就把他的烂袋碗拿出来唱，给谁唱？给我们刚刚说过的台湾史上公运活动的桃鸭卢炳丁的老婆，这个人就是林世豪。对，林世豪是当时台湾唱歌唱的最好的流行歌手，而且他很摩登，哇，真是帅，真是他学的是西洋声乐，对，学西洋声乐、嗯。然后你看他的造型，就是那种当时的偶妞。哦、最帅的女人我们现在叫什么辣妹是不是不过那时候她已经是辣妈了那她非常的优雅，对很优雅、嗯、那她所以我们基金会也出过她的专辑她的歌、嗯、这是台湾因为她的孙子对的支持林先生她、欸、的这个歌我们出基金会出这个歌是台湾史上第二张，但第一张也是我们基金会出的啦，就是这个1930年代的歌曲、嗯、那这个烂袋碗呢她我们可以听听看他的歌词好不好，听一听听他的歌曲，那是由林世豪唱的，先来先听为快，对我们再来谈一下 好林世豪的演唱烂袋碗。
刚才听到的这一首是蔡培火写的歌词，对，然后林世豪当时的第一女高音哈，她所演唱的这个《咱台湾》是非常风行的一首歌曲。这就是30年代延续那个20年代的社会运动的这个精神，对，然后在流行音乐里头变成流行音乐来唱，所以你看到歌词都是在讲一些台湾人要自治啊，台湾人要有什么玉山啊，台湾人 要能够总是再起自我期许这样哈。那果然也是啦，那就是一个非常台湾有自觉的年代。是的、今天非常感谢信章来这里跟我们分享这么多好听的、谢谢那有意义的，那让我们回顾那一个光辉的年代哈。那我们希望以后还有机会再请信章来。好啊，谢谢、谢谢谢谢。那其实呢，听众们如果对那个信章所带来的东西念念不忘的话，其实我们蒋渭水基金会出版了好多你所策展过的活动，都出版成为书或是有声书、有声书、电子书哈，那都可以上蒋渭水基金会的网站，对，可以知道这些资讯然后可以跟我们联络。是，好，谢谢，这是公兄红布姐，公兄红布好，谢谢。好，今天谢谢那个李荣，好，先给我这个机会，也谢谢信章。我们一起努力。好好，谢谢。好，谢谢各位听众朋友。好，以后有机会再见，拜拜。再见。